记一下。嗯。要不然它那个背景音乐会，嗯，差不多，嗯。你是不是说一句话？嗯，是的。欢迎大家收看今天 AC 对阵 G18 的比赛。虽然说两支队伍都是与冠军失之交臂了，都无缘冠军赛，但今天我还是希望两支队伍都能争夺一下这个季军的名额。现在是由 AC 方先搬先选，是一手搬掉了一个武则天啊。武则天的大招支援效果特别好，而且有一个全体的一个视野效果，打排位里面也是中单非常强的一个存在。不过这边反手是搬了一手张良，也是怕你 AC 拿一个张良配东皇的一个强行不让你秀的一个阵容。 AC 反手是搬了一手太乙真人，不让你打一个经济太高的一个局吧。 G18 也是依旧不放东皇，但 AC 这边就抢到了一手版本非常强势的药。不过这个药好像是应该是要打上单啊。 G18 这边拿了一手李白，在一楼的时候，这二楼会不会选择拿一手姜子牙，保证一下李白前期的一个发育？那是拿了一手上单非常稳的一个孙策。AC 这边是选择了一手打野位雅典娜，配合孙尚香，版本非常强势的一个射手。在打边路基本上是这个版本基本上都是公孙离、孙尚香和马可的一个天下。G18这边第三楼会选择，这边应该先选个辅助位吧。会不会确定这手姜子牙？保一手前期的一个发育，而且现在的这个版本一般拿到姜子牙前期会打得非常的刚。哎，没有，是拿了一手关羽，打算打双边，不准备拿射手。第三个班位由 G18 搬掉了一手这个辅助啊，不让你打一个强行保孙尚香的一个阵容。明世隐保孙尚香，而且伤害特别炸。 AC 这边是看对方还没选中单，搬了一手中单婉儿，也是比较秀的一个英雄，当今版本上限非常高的一个中单法师。只要把继续给到辅助位，搬了一手瑶，而这边 AC 也是搬了一手鬼谷子啊。大家都没出辅助，那我就多搬几个，这个剩下的辅助不多了呀。